大家好，欢迎收看 DS 的玩具视频。那首先很抱歉，新年的第一个视频呢，却是个带有情绪的输出视频。这是因为说个人对于古力特系列的喜爱呢，因此对于这一套玩具是非常期待的。特别是收到之前在油管上看到别人对于这套玩具很高的评价，以至于我的期待又被拉高了好几个层次。但到真正上手之后呢，它给我的体验无疑就像不做任何保护措施就去蹦极一样。可以说是异常的失望。然后顺便工作关系手又受伤了，但因为这套玩具刚出货，又因为它作为玩具是有非常不及格的点存在的，也因此等不到伤口自我愈合，所以在这就先戴手套拍视频了。那么首先从包装开始的话，特摄版和动画版反正都是同一个公司所出品的同一个系列的同种类型的玩具。然后这两者确实都是用了飞机盒，但是特摄版的这一个呢，是所谓比较正常的从正面这样子掀开来的吧，内包装就这样子。然后动画版的确实要从侧面的去打开它，就你们设计包装的时候能统一一下吧啊，当然这个是个人的吐槽而已，并不算这个玩具的问题啊。就之后还是会有个人的一些对于这上面设计的吐槽了，那这个之后也会明讲吧。然后这个个人也觉得是个槽点了，就动画版的它的上层吸塑里面还有一层膜作为漆面的保护吧，但是特摄版的就是一个塑料壳子。就我这全新拿到的时候，里面是没有任何其他多余的保护了，就直接这样子放着的。然后还有个槽点就是这腕带部分吧，一开始就我这全新拿到的，包括我在油管上看到别人的全新拆开来的时候，这根腕带是这样子啊，是以这个面卷起来装在里面的。不是，我想这一面光不溜秋的这一面应该是背面吧，就往手上戴的话，应该是贴合肉的这一面吧。然后这有花纹的这一面应该是露在外面的吧？那它一开始为啥要这样子卷起来往里放呢？就很迷啊，真的很迷。然后内容物的话，除了在这儿摆着的主体还有腕带之外呢，首先两边有各一份的说明书，然后这是特摄版的内包装里的称纸和动画版的内包装里的称纸，没了。就我觉得他们作为每套各14900日元的东西来说，并且就以特摄版的这边来讲，它上面标明了是1:1比例的，但它却没有标配任何展示支架。就以这一点来说，我个人觉得这性价比都比 UR 的新奥特曼的变声器还要小。然后在朋友的提醒下呢，关于这特摄版的，它这上面的颜色据说是动画剧场版里的颜色有点怪，但是按照我朋友的说法，就是它这上面的蓝色部分，如果是当年的真人特摄的话，当时道具都是金属蓝的上色，而不是像这玩具上的普通的蓝色上色，又或者直接就是蓝色的塑料原色了。不过这塑料件上它是喷了消光漆的，所以质感还算不错，并没有说这3大块塑料原色在这上面而觉得难看。那像其他地方的上色就这样，然后整体的造型也象征性的先过一遍。那当然背面的这块红色就是塑料的原色了，并且由底部零件延伸出来两边的这2点红色也是塑料的原色，不过因为露出来的面积比较小吧，所以整体看上去问题并不太大。然后主体上能操作的按钮一共2个，一个就是中间这蓝色的变身时候的按钮是吧 ？XS Flash， 还有一个就是顶部的这一个按钮。然后因为是全涂装的关系，所以这个按钮的这一面就底部会和这块零件的底部有一个摩擦吧，在这样按下去的时候，就现在这里有一个白点应该能拍出来，那么这个白点就是摩擦后掉色所导致的反正全涂装好看是好看，但是掉色这个是没办法的事情除非不玩是吧？然后这特摄版的往里装电池，
和往上装腕带，某种意义上这2个步骤几乎是要同时去完成的。就比如说现在这里面已经装了电池的情况下，是吧？然后我平时就不戴在手上啊，就拿在手里这样子玩玩。然后突然有一个时刻，我想把它佩戴在身上进行着装把玩，但是在这个时候，你往上装这腕带呢，是几乎不太可能实现的。反正我试过了，是没能实现过的，因为它这2边的凸起的造型挡住了这腕带穿过去，所以说你想装入这腕带，必须先把这电池仓给拿出来，并且它还是上下各有一颗螺丝，然后拿出来之后，你再去穿过带子，然后这个时候再去装上电池。所以说装上腕带和装电池几乎是同时要去发生的。然后在这儿它上下各用一颗螺丝固定的原因，估计在这儿就因为还是2边这个突出的造型的关系，所以腕带装上去之后，因为这个腕带它这个材质是比较硬的啊，在这顺便，动画版的这个腕带的软胶是很软的，相比之下的话，但是这特摄版的是比较硬的，所以会和这银色的部分就导致这样的干涉，就某种意义上像跷跷板一样，这样子会把它给翘起来。所以说，如果结构是和这种一样的，就上面一颗螺丝，然后下面是用塑料的这个插头部分进行固定的话，可能就会因为这样子的一个杠杆原理，然后把下面塑料的插头部分给撬断，所以它在这上下都用螺丝去固定啊。这个也只是个人的一个猜测，但是因为它现在这样的设计而导致的这个杠杆效果是确实存在的。那就像现在把下面的螺丝上好之后，这个杠杆是存在着的，所以下面有螺丝拧着的情况下还能这样子被翘起来啊，所以我是这么猜的。然后顺便佩戴在手上的效果就这样，然后总感觉又不知不觉拍成了演示视频，但也无所谓了，因为现在开始玩了，然后它的问题也就暴露出来了。它这开关呢是有 A、B 2个模式 ，A 的话某种意义上算是纯粹的体验模式吧，然后 B 呢就是所谓的台词模式了。然后往 A 那边先打开开关，从正面来看的话，反正它的发光就这样，单点发光。然后发光处虽然有这种纹理存在，但是也没办法把这发光给均匀开来。反正就14900日元的东西是吧？发光还是这么潦草啊。好的，然后就如果说把玩的话，把它静默放在那边等1分钟，然后它上面会有一个所谓的机 call 啊，反正就是古力特他会打个电话过来，然后按一下这个按钮接听啊，就这样子。然后现在把玩的话呢，就这2个按钮从开机的那一刻，他们就开始各干各的了。下面这个 Access Flash 啊就不用说了，那现在先不变身，直接按着上面的使用古力特光线。没错，你在变身前就能直接用必杀了，这比隔壁的打算直接用红色形态的大古还要方便了。因为大古不管怎么说，它还要先变身成为复合形态，然后才能变红。你不用变身都能直接用古力特光线必杀了。然后要问人间体怎么用这必杀去打倒电子世界里的怪兽啊，这个就交给古力特想办法了。反正我们只管放必杀就是了。啊，顺便，然后现在就是从开机开始直接演示啊，以此确保不做任何的剪辑的话，就是往左边打开到 A 模式，然后直接按下按钮。就这样啊，非常的神奇。然后变身也象征性的操作一下吧 ，XS Flash。
反正我觉得他没有给一个支架就要纯手动这样拿在这边操作，好傻呀。但就以我个人来说，我也没有兴致给这坨垃圾去额外找个支架架着啊，没这心思。好的，然后在 A 模式下就这样啊，变个身，又或者放个必杀。所以现在就到 B 模式吧，台词模式。那虽然个人不喜欢台词效果，这个在我之前视频里，包括我的动态里也都说过很多次了。但既然它有作为玩点加进来了，所以也算是我为此消费了的一个模式。但它上面的音质呢出了大问题。Access Flash 也听一下先吧。就这样，有一声主角的台词，然后从这充满稚气的台词声可以听出啊，这肯定是截当年剧中的台词放进去的，因为毕竟现在主角也都长大了嘛，声音也都变掉了啊。然后顺便就是这玩意儿弹上去之后，啊撞到东西，这样来回弹一下，总感觉也是有点掉价了的。里面的弹簧比较疲软的关系吧，啊，顺便这个弹簧就这个位置啊，这个弹簧在这都能直接看得到的，就这个弹簧可能比较疲软的关系吧，所以就这样弹上来之后撞到这里，然后会有一个回弹，很不干脆啊，这点就见仁见智，但反正我肯定不喜欢这样的。哦，基考鲁来了。就这样，包括说古力特的配音啊，绿川光的声音也是非常年轻的，肯定也是截当年剧中的声音的。所以问题就在这儿，截了当年剧中的声音加进去，却没有好好处理。就比如刚刚那句台词，它有些字是听得很不清楚的，是直接吃掉了一样啊，把这个字给吃了。然后就听他说话时候，莫名的有股怎么说呢？莫名其妙的一个底噪声在啊，这个呲啦呲啦的底噪。就刚刚那个普拉兹玛布雷多的第一个音的 p 根本听不到，就马兹玛布雷多一样了。啊，对，然后像台词模式的话，你如果想玩这个必杀，还必须要这个台词一个一个的按下来，按到那句话，按到那个必杀音才行。这就两个按钮各管各的，是吧？不管变身前后都这样的。呵呵。然后雷电古力特是重灾区，像刚刚的桑达古力特曼的这个桑达的达，他声音抖了，然后包括接下来桑达古力特曼的必杀，桑达古力特 team。他肯定就是截剧中的，然后要把剧中的那些 BGM 给消掉，结果把台词消成这样，牛逼啊！然后接下来呢，这个 King 也发音抖掉了。当时我在玩的时候，就前面音效听下来嘛，听到雷电古力特必杀的发音都这样，声音都抖掉了。我当时还在祈祷说，龙帝古力特，你的必杀一定要好好的呀。哦，还好是好好的。然后
还有最后一句。私は君たちから教えられた。それは本当に信頼できる友達を持つことが最強の武器だということを。それじゃあみんな元気で。那就这样啊。顺便它上面还有2个 BGM 嘛，长按这个按钮啊，不管 A 模式 B 模式都一样的，长按这个按钮。首先是 TV 的主题曲。但是有一说一，音量吧很轻，并且声音也比较闷，就音质不咋地啊，所谓的。然后在这个情况下去变声的话，啊，没按到低，无所谓的。就这样，其他的音效都会比 BGM 的音量要大。所以我在怀疑他会不会就故意把这 BGM 的音量调低啊，为的就是让你在听 BGM 的同时去操作其他按钮啊，然后让其他的音效发出来的比 BGM 要响啊，以此的让你去听清它其他的这些主要音效吧。啊，这个只是个人猜测，但是就以这玩具上给出来的效果就这样，因为它一共2首 BGM 嘛，刚刚1首，然后接着第2首的话。那这第2首 BGM 的音量也一样，就2首 BGM 的音量都是一样轻的。所以就是怀疑说，是不是他故意把音量调轻啊？反正如果说放在万代 CSM 腰带那一边的话，在操作其他音效的时候 BGM 会自动变轻，这个好像是现在万代能实现的技术了，但这个尖校社就实现不了是吧？无所谓了。反正这特摄版上的问题就是音质有问题。这个自带电音是吧？这个真的太搞了啊！桑达古利特曼，雷电古利特，所以他发必杀喊出电音没毛病哦。原来如此啊！那反正就14900日元的东西，音质修成了这样，6。然后到动画版的这边的话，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它这上面的音质是没什么大问题的。然后就以把玩的效果来说也没什么大问题，但是就以我手上的这个来说，它在开机玩的最后和机身上的灯光熄灭的时候，会有一声很轻的，但是你在较为安静的环境下一定能注意到的一声滴。因为就以我个人来说，我的听力因为出过事故的关系是相比同龄人减弱了不少的，那就以我这减弱了的听力都能听到它这里面轻声的那一声滴，就足以说明它的问题了。那么先把这腕带给它穿一下。那反正就像这样子啊，平时把玩的时候我多数是拿在手里把玩的，所以这腕带基本就是扔在一边嘛，扔在包装里啊之类的，然后只在佩戴的时候给它穿上去。这个和我把玩假面的腰带有关系吧，因为平时也都是拿在手里把玩为主的，然后只是在着装的时候，然后再把腰带给穿上啊。然后所以个人的习惯，像这种带子之类的，平时玩的话，基本都是扔在一边的，然后只在一些特殊情况下穿上去。所以说，像这动画版这种比较通常的穿戴的设置啊，个人操作起来还是比较方便的。也因此，刚刚就是吐槽了一下这特摄版的穿戴方式，这个也只是个人的一个吐槽而已了啊。好的，然后像现在就是看一下它这个腕带穿上去之后的一个效果。
好的，然后现在先开机，听一下这开机最后的那一声滴。这我觉得应该能听清楚吧。然后为了确保这一声滴是杂音，而不是特意设置在开机音里的，那么先 XS Flash。这个变声口令喊的极为敷衍，然后应该能听清楚吧？这个滴的音效，就当时我第一次听到这个音效的时候就懵了，反正就这种杂音真的是让你代入感完全没了，就一下子把你拉回到现实里，让你认识到手里的这一个是个完全不合格的玩具。然后变身之后呢，下面这个按钮就是必杀古力特光线的那个音效按钮了。这个音效非常长哈，然后中间这个蓝橙光线互相闪烁，就觉得好微妙啊。然后像刚刚因为发光的只是这里一点，机身整体的那个青色没有亮起来，所以最后音效结束的时候是没有那声滴的。所以那声滴到底是个什么鬼啊？然后前面这个按钮。不对，好像也是有一声滴，就哪怕机身没有全部亮起来，这最后都有一声滴。我天哪！然后就有一点，按这个按钮的时候，就在它正下方的这个开关的位置会被顶出来一点，应该能看得出来吧？反正现在以白色的墙作为背景的话，就能看出来一点点啊，但也就是这一点点，就感觉它这个按键设置好神奇啊！顺便，它在变身前就。台词是这样子了，然后变身后刚刚也听到了，按这个按钮就是一些技能音效的。它某种意义上和特摄版比的话好一点，没有说这两个按钮各干各的啊。变身前后的音效是有差距的，但是现在关了开关重来啊，也保证不做任何剪辑的操作。就在这个时候，如果长按这个按钮的话，你能不用变身，直接使用大招。先有这一句台词，然后再按的话，好家伙，最后那个滴还滴滴滴滴呢，还我这牛逼啊你啊！然后刚刚机身发光，反正也是我要吐槽的一个，应该说是它客观存在的一个问题吧，就这两边是完全没有光效的。是吧？它这个发光就照顾了中间这一块吧，可以说，然后两边这个发光是全没了的。但反正从剧中的表现来看，这种凹槽的地方应该是全发光的才对。但玩具上就，所以说是吧，14900日元的东西，连这个发光做均匀，只还原设定都做不到。6啊！然后它这上面有个男主台词模式，就这两个按钮同时的短按下去。然后这里面给的台词节选，我觉得是真的服了就。反正现在按这个按钮，它只有3句台词。
就这样，台词就这3句能按出来的。好，跑到3次元的玩具里面秀恩爱了是吧？那你秀恩爱好好秀啊，偏偏是这3句好没有出息的台词啊喂！唉，然后就是变身时候他会喊一声就这样。加上模式切换的话，男主一共5句台词吧。好的，然后长按的话回到没有男主台词模式。然后切换音是古力特一句非常骚气的打招呼的声音啊。然后顺便他变完身之后，我突然发现这个男主台词模式下的变声音和刚刚的那个就古力特模式下的那个变声音不一样。古力特模式下的变声音最后好像突然被切掉了一样，但男主台词模式下的那个变声音，最后的变声音效是慢慢逐渐缓下来消失了的。什么鬼啊？为什么在这儿都有差异啊？好的，那它这上面其他的问题应该没了。反正这上面就以我手上的这个来说吧，因为还是那句话，不排除个人中奖关系。就我手上的这一款，它这最大的问题就是有一声滴的杂音，很难受啊，真的很难受。还有一个对我来说是问题的问题啊，对我来说，就在佩戴把玩的时候。就这样，在佩戴把玩的时候，因为它不是正宗的十字手变身了吗？就右手要去按到这个按钮嘛。然后这一款动画版的这一款按的话，你按的时候要马上放开来，大概就这种感觉，是吧？就撞上去的时候稍微回弹一下，就千万不要说十字手变身的时候右手使劲摁住这个不放。因为刚刚也看到了，摁住不放的话，它会直接切换到那个什么古力多 Hyper Fixa Beam 的那个模式。就像这样子。然后在这个模式下，你只能是吧？就在这个模式下，只有这一种音效了。台词那边呢？原来玉泰在这儿还有一句台词的，刚知道，哈哈哈哈！反正我就这样的啊，因为不喜欢台词，之前都没试过。好吧，玉泰台词加一句啊，一共6句台词在这上面啊。好吧，然后这个模式退出去的话，好像是长按这个吧，然后直接进入到变身之后的模式了嘛？直接进入到变身之后的模式了。然后反正我看说明书上，我是没找到怎么解除变身的，要么就是开关关了重开，要么先进入到玉泰那边，然后再切换回来，就这样子。然后最后呢，我突然想起来，动画版这边的 BGM 我还没听过呢。音量好像也比其他的主要音效要轻一点。没有，一样的。好吧，也只有这2首是吧？一个是 TV 的主题曲，一个是剧场版的主题曲。好吧。
然后这俩变声器的问题全都是出在了主要的音效上。就以玩具来讲，你在玩的时候听到这些有问题的音效，真的很难崩。就以我个人来说的话，说实话让我想到了我之前拍谢炼斯的那帝皇腰带时讲到的一个观点吧。就如果说它是作为没有声光效果的，纯粹只是还原剧中设定啊、造型啊的这么一个道具的话，那么就算说它价格高昂，但毕竟是因为官方所出品的，然后又是完全还原剧中设定造型的，就作为一个纯观赏用的收藏品收下来呢，这样子可能感觉还会好一点。但它并不是，它是一个定价高昂的玩具，它这上面是有声光效果的，就是让你拿来啊，说好听点啊，体验剧中的效果。直接说的话就是让你拿来玩的，但是一个声光玩具的声效又出问题了，那这真的是难整。反正就以我个人来说 ，Good Smile 这家厂啊，俗称尖校社的这家厂的变声类玩具，我接下来反正是不会预定了啊，没有把话说死啊，没有说我不会买了是吧？因为毕竟现在有些东西也确实是只有这家厂会出。当年的特摄版的玩具还是 Takara 所出品的。而现在塔卡拉托米古力特的东西它确实出过，但就是没出过它的变声器啊。而现在出变声器的有且只有这尖校社，所以当时也确实是很兴奋的去预定了。现在到手之后就是各种的不得劲，反正这我也有问题吧，对它期望太高了，特别是对于它作为玩具的期望是很高的，所以现在到手玩不尽兴啊，所以我是觉得很失望的。好的，那么这次视频就到此结束了，也谢谢各位收看我这情绪输出的视频啊，真的是非常对不住各位啊，还好这个动作能把受伤的伤给盖住。那就下个视频再见了，拜拜。